这么开心干嘛？啊？大家好，我是勇哥，欢迎收看我的视频。这段时间湖南温差有点大，然后也经常下雨。现在家里的地板都快能放糖了，差一点点就能养鱼了。然后这两个家伙要么就不感冒，要感冒一起感冒。贝贝咳的也有点严重，然后轩轩就小时候也掉了，现在带他们两个去医院里面看一下，把帽子戴好。好，爸爸，我不要打针。不打针，先去看一下，看一下是什么情况，把帽子戴好来。今天早上一起来就感觉喉咙不舒服。爸看一下，有点发炎，先去看一下。好。爸爸去哪里打针？不打针，现在到了我们街上的这个小诊所了，学慢点啊。别经常看嘞，两个都感冒的。来，不打针，不打针，不打针，这个家伙就怕打针。哦，不打针，抱抱抱，来不打针啊，给这个阿姨看一下啊。他个没事一扛，嘎就休息点个这么按。来给阿姨看一下来。啊，张开嘴巴。你看哥哥多勇敢，你看。你看，他就是跟我咳，又咳个一上午的。量一下体温，来。不打针，这不是针。这不是针，不打针，不打针。这是量体温的。是啊，对呀。来，不打针啊。就量一下体温，来，不打针。夹着啊，夹着，不打针啊。没有打针吧？爸爸没骗你吧？啊？轩，你别到处那么好啊。轩，坐这里来，这里，坐旁边来。你喉咙现在还痛不痛？不痛了。那个应该带个10号起。阿姨没子办法？洗干干净起来。他没得办法嘞，洗个自己有点你没带好嘞，再带的就好的耶。现在肯定是辛苦哎。轩，快来坐这里，坐好。我刚才在看那个，那是药，别乱跑了啊。上面有龙虾，还有蛇。那是药上面的印的图案。噔。来给阿姨看一下，来给阿姨看一下。行吗？抹血啊，抹血就好。哎，来，爸爸给你把衣服穿上来。来，你坐这里，爸爸去拿药啊。你在那边。这两个一起有点嘛子药知道？可以吃它，他给他盐蛋青白呀，给他淋白的，我还是给他个药。你那个止咳糖浆。这他都是空的呀。你可啊点个。我还以为是苦的嘞。啊，就几个就是这两个每个一盒子啊？我也，带来几他2支，没几支他1支，跟我一个他1支。一天几次？3次。啊，你帮我写到盒子了。那个药。开了几盒药，然后现在我们回去了，还好不是特别严重，然后还不用打针，因为没发烧嘛。现在回去给他们吃药。现在到家了，然后上去给他们喂药。刘轩，那一盒大的嘞？这里。拿过来。这回到你来了，上面有一个标志。然后先给你们两个来喝这个消炎的。好，耶！这是我喝的，是妹妹喝的。你跟妹妹每人1包。对的。先给你喝。贝贝。
爸爸没骗你吧？甜的吧？哥哥好乖。你看哥哥也好乖。这个好酸，这个酸酸甜甜。我这个也是酸酸甜甜。萱萱、贝贝两个都好乖。好了。你上次都喝完了吗？对呀。那你脱衣服上床睡觉吧，休息一下，这样感冒好的快一点。快去，这里是妹妹的。来，坐这里喝，坐在这里喝的。我这个酸酸甜甜的。酸酸甜甜的，贝贝好乖。慢慢的，慢点喝啊。他不给你脱鞋，去救救他。这个是在喝。要先喝完，先喝完再睡觉觉。你说在喝。这个等一下还有，那里等一下还有。来，贝贝乖，来，那么多叔叔阿姨看着你呢，你不乖的话，叔叔阿姨不喜欢你了啊。对不对？叔叔阿姨要不喜欢我了。你喝完药，叔叔阿姨就喜欢你。来，喝完药睡觉觉，乖乖的，然后叔叔阿姨就会很喜欢你，就会有越来越多的叔叔阿姨喜欢贝贝，知道吗？刚才把他们两个都哄睡着了，从昨天晚上到现在，我也没怎么合过眼。说实话，我最怕的不是说什么做事辛苦，然后这样那样的，最怕的就是他们两个感冒。像去年12月份，他们两个一场感冒，整整磨了我1个半月。那1个半月，县里面的医院也去过了，然后诊所啊、老中医啊。然后各种各样的偏方都用过了，最后还是听了一个朋友的建议，就是说买了2种感冒药，然后给他们吃好的。那1个半月，我真的不知道自己是怎么撑过来的。每天晚上看见他们整晚的咳，我也整晚的睡不着。我估计他们两个感冒，这是最主要的原因，也是天气引起的吧。尤其是最近这几天，时不时的下雨，而且家里面特别潮湿。2楼还好一点，因为前年搞的装修嘛，已经有2年了。1楼是去年搞的装修，那个地板真的差一点就可以养鱼了，真的一点都不夸张的，真的。这样子弄的，他们两个咳得也难受，然后我呢晚上整夜的就怕他们两个踢被子，然后给他们两个盖被子，也搞得我整夜的不能合眼。说真的，有时候我宁愿感冒的是我自己，我都不希望他们两个有哪里不舒服，希望他们能尽快好起来，不然说心里话，我做事都不怎么踏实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